不可能这么幸福吧？来台中也可以吃米其林餐厅，一进到这家店，你那个香气扑鼻而来，整间店都是那种超级超级香，然后超级开胃的味道。爆米花上面竟然是淋沙茶酱，但爆米花跟沙茶酱意外的跟底部的那个炭香风味很 match。哇塞，这个也太棒了吧！我要出去。好的，没错。天哪！